在这个视频中，我会分享如何设置加密货币的杠杆。我是一个日内交易者，交易的交易对是 BTC 和 USDT。第一个工具呢，我会使用 DeepSeek，第二个是 ChatGPT，第三个是 Gemini。DeepSeek 它是完全免费的，链接我会放在说明区。选择 DeepSeek R1，我们输入下面这个提示，我告诉他我是一个加密货币交易者。交易对呢是 BTC 和 USDT， 我想创建一个稳定的交易系统，告诉我该如何设置杠杆，一步一步的教给我，深入详细的来解释这样的一个过程。我们点击箭头发给他。ChatGPT 我是一个免费的版本，这里有工具，我们让它进行深入研究，也让它给我们来源。随后我让它把这个提示复制到这里，然后粘贴告诉他。Gemini 呢，我使用它的一个 Flash 2.5 Flash 模型，然后选择深入研究，点击这里发给他。我通过3个不同的 AI 工具来给我相同的一个答案。我们来看一下它都给了我哪些答案。我知道整个过程之后，我再去实践。这里我需要进行开始。我们可以看到 DeepSeek 它花了48秒把整个的思考的过程展示出来。我们先看 DeepSeek 的，它的速度比较快。第一是教育与理解杠杆。杠杆的基础知识就是它可以放大你的交易资本，获得更大的收益，同时它也是盈亏同源的，杠杆也会放大你的一个损失。强平价格，如果你的保证金不足，你的仓位会自动平仓。保证金类型分为格力保证金、交叉保证金，还有一个资金费率。也就是说，无论你是否盈利，你都是需要费用的。这里你需要选择可靠的交易所，它有2种，第一种是监管，第二个是标准、安全性、流动性、费用、杠杆的一个选择。这里它给了一些彼岸的，你可以来进行选择。制定交易策略，你首先进行技术分析，你需要了解超买、超卖，需要了解趋势变化，需要通过移动平均线来选择支撑或者阻力位这些指标。你需要确定好自己的入场和出场，你需要定义好自己的一个交易规则。时间范围也就是时间框架，你可以选择每天的、每日的、每小时的，甚至你可以选择5分钟的、1分钟的。你需要进行风险管理，每笔的交易风险，也就是说总资本每笔最好占1%到2%，止损止盈你需要设定。仓位管理，仓位管理简单来说就是你做好自己的一个头寸的一个管理。杠杆设置，一般来说2倍到5倍是它的一个低杠杆，10倍以上那就是增加了一个高杠杆。它有强平的一个缓冲，这里有一个强平的一个价格，你可以看一下。在你做真正交易之前，你需要进行回溯和优化。你可以通过历史数据调整参数来不断的调整你这个交易策略是否可行。从小事做起并进行监管。你首先在纸上进行交易，然后再用小额进行真实交易。这里他讲了一些工具，比如说追踪止损、对冲，然后持续改进、心理训练。这里他给了一个例子，如果你感兴趣可以看一下。ChatGPT 我们需要回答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你使用什么样的交易平台，比如说我使用的是币安的，我直接输入。这里你的风险承受能力是怎样的？我们选择一个 low 的。你的交易资本、初始资金是多少？比如说我$100、$1000，你希望进行哪些交易？是长期交易、日内交易？我们选择一个日内交易。你以前使用过杠杆吗？我们没有使用过。这个我觉得挺好的，他提前问你几个问题，对你自己有一个了解。这是 ChatGPT 的，我点击箭头发给他，随后他会在这里进行研究。这是开始研究。我看一下 Gemini 的，Gemini 也没有给我们完成的。
这里它正在完成，你可以看到它正在分析结果。这里有很多的网站都是它分析的，它会分析完成之后会给我们一个结果，这是稳定盈利的杠杆，这也在研究之中。这两个哪一个更快，我们就先看哪一个。这里他讲了一下有5个来源，随后它会更多，一般都有几百个来源给我们一个报告。这里我感觉是差不多了。我自己使用的一个体验是，Gemini 给的报告是比较详细的，有的时候你想到的没有想到的，它都会给你一个。这里是理解基本的杠杆，主要的一个概念，平台的一个选择，过程是差不多的。深入的理解杠杆，理解风险和设置，策略和分析，这个是理解杠杆全面的理解。练习设置和风险管理策略，这是它给我们完成了。在这里你可以导出，为 docs 或者是复制内容。你在这里也可以产生一个音频，产生一个网站你可以在这里询问，比如说这里都可以产生一个音频。这里它介绍了一个杠杆策略的交易，什么是杠杆？我想让它变成英文，我发现变成不了，变成中文。变成一个语音，这里就是杠杆。这个变成音频，它可以有一个几分钟的一个朗读。我们看一下，它给我的是中文还是英文？在 Notebook LM 上，它是可以设置输出语言的。这里的内容还是蛮全面的，并且还有一个表格，我们可以来看，这个对比度还是比较好的。这里它把每一个网站也给了我们。ChatGPT 呢还正在生成中，我们重新打开一个，界面它都是英文，我也没法把它翻译成中文。如果你感兴趣，可以来仔细的看一下，也挺全面的。我们看一下 ChatGPT， 这里它耗时了5分钟，有17个来源，58次搜索，给了我们这样的一个答案。这里首先它告诉我们什么是杠杆，这里低风险交易者的杠杆设置，它建议我们使用低的杠杆，2倍到3倍。为什么要低杠杆？因为价格每波动1%，你的净值就会以该比乘以杠杆的比例进行波动。保证金的一个设置，始终为每个仓位使用主仓保证金，这样损失会隔离到仓位的保证金中，保护你剩余的资金。杠杆的一个滑块，它每次交易前就会调整杠杆。你可以看到，它给了它一个图，计算仓位规模和使用情况，这是它的一个图。你的名义仓位规模是账户余额乘以杠杆，你持有1000美元，杠杆为5倍的话，你会有5000美元的一个仓位。你很少会在每一笔中使用全部杠杆，也就是说，你的每笔交易承担的资金风险1%到2%。这里保证金的一个要求，止损风险，首先确定你的一个止损水平，也就是说仓位管理等于风险除以你的一个百分比，再除以价格。风险管理它包括止损、风险管理回撤、止损设置、风险回报比率、每日总亏损的一个限额，也就是仓位管理与严格的止损、合理的风险收益、严格的回撤限制。这里是日内交易者的一个策略，顺势交易、突破交易，还有一个波头币交易，还有一个区间交易，你可以来选择。这里你需要考虑的一个工具和指标有图表，比如说常见的指标，移动平均线、相对强弱指数、出场的一个信号。这里是订单功能，有试单价和限单价，还有合约网络或者机器人技术工具。那如何在币安进行杠杆交易呢？一是为你的钱包进行充值，二是期货市场你打开，这是他做了一些截图，订单的一个选择，执行交易，杠杆如何影响收益，这里他做了一个比较，也告诉了我们常见的一个错误：过度杠杆、无止损、忽略风险回报、过度交易。
滥用保证金，不考虑费用，持仓，隔夜持仓。对比之后，我们对杠杆交易有了一个初步的了解，它们也有不同的特点。DeepSeek 只是简单的给我们一个整个过程，ChatGPT 给了我们详细的过程，并且中间还给了一些图片，帮助我们来进行实操。Gemini 它给的就比较详细了，无论你想到的没想到的，它通通的都给你。你也可以通过语音来听一下关于使用这3个工具来了解杠杆交易的整个过程的视频，我分享完了。如果你有什么样的问题，可以点击下方进行评论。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